其实每回到家里，看到父亲的皱纹，脸上皱纹越来越多的时候，就觉得有淡淡的感伤，所以才会想说跟爸爸说：“爸，你辛苦了。”今天听完盛凯会友的演讲，就像喝了一碗浓醇香的玉米浓汤，让人充满了饱足感。浓呢，是因为它的使用电脑，它用一个使用电脑将电脑的使用方式做一个开头，并且跟我们人脑的使用方式做一个很棒的连接，让我们很快的就能够透过这个联想去想到，原来人脑和电脑的使用方式是这么样的相似。而稠就是它的内容丰富，它真的运用了爱因斯坦的一句话，说想象力比知识还要重要，并且说明了左脑是充满了逻辑、数字等理性的想法，右脑呢是充满了色彩、艺术等等抽象的想法。当把这两个结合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它运用在工作上各个地方，让这些东西影响我们周遭的生活，并让它更为精进，让我们更能善用它，来让工作的事情更丰富。而香就是它能够用许多的方式跟底下的观众做个连接，比如说它不透过这个不隐藏在舞台后面，直接站出来跟大家侃侃而谈，或者用问问题的方式与底下的观众做个互动，这都是一个很棒的表现。要喝一碗非常好喝的玉米浓汤，除了这些以外，还需要加一点香料与佐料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要建议你要如何去料理你的玉米浓汤，会使你的演讲更为精进。首先，你的语速过快，在讲的这么快的过程中，如果我们没有，就你一直在讲很快，但是我们在听的时候其实也很吃力，没办法说稍微顿一下，让我们稍微思考一下，这样子会对你的演讲内容会更深刻的体悟。而你的赘语方面，在这部分相当的口语化，在我们这个第4单元这个演讲之中呢，主要是用字表达方式，因为你要透过你语言用字的方式，才可以把你的讯息精准的从语言展现出来，才会让底下的观众感到感动、心动，甚至从你的内容有所启发，回去行动。所以在你的演讲之中，你要善用你的停顿，比如说电脑里面有哪一些单元，主控单元，像人体的心脏，记忆单元就像人体脑内的记忆一样。还有第3个呢，就是要记得，因为您说你没有演讲稿，所以记得要将你的脑内的想法把它记录下来。我们在透过写稿的过程中，你可以把你要讲的话的内容更加深在你的印象里面，并且透过逐字写稿、逐字修改的方式，可以使你的文字更精简，更容易透过文字去感染别人。所以，通过以上种种，我希望您下次可以再重新讲一次这篇演讲。相信各位会有在听过你的重讲一遍的演讲之后，会能够对你的分享感到赞叹，对你的内容感到感叹，对你的表现感到咏叹。主持人。